我穿这个武官的制服，对台湾总督府的官员一直来到公学校咧教学的小学，那个小学的老师吼，全部拢爱甲我穿吼制服。啊，这个制服就是因日本吼所规定的文官的制服。迄、那个制服就未输亲像吼，日本的海军的军官同款就对啊啦吼。啊，每一个人吼，伫咧上课的时阵、上班的时阵吼，尤其咧上课的时阵，迄老师吼，迄、那个腰边啊，拢爱去插一支小射击刀啊，吼，射击刀啊。啊，那混得先生就对啊，去上课的时阵就插这个长刀啊。啊，当然一般人呐，到家吼，国庆日啦，啊是国家的庆典的时阵吼，拢爱全部换长刀啦。啊，迄、那个金甲头吼，拢爱个粘两块，迄个像啥粘知影，像迄个金色的铜丝啊，安尼吼粘两块。啊，金丝，迄个铜丝啊，迄个形的头前遐吼，啊，佮有对迄个银色的锁啊，线啦吼，啊，又有的线，啊，无就对银的，啊，无就对金的吼、可能看每一个人的位阶无同款就对啊啦吼。你若做较大就派金的，啊，若做较小一般官就派银的，啊，包括吼、迄个帽啊。帽啊吼，迄、那个文官的帽啊，顶面就对啊吼，原来有空金线，啊无就空银线，安尼就对啊吼。啊，那伫街路咧行的时阵吼，迄、那个胸坎拢爱挺甲悬啦吼。当然，咱所指的这个老师无一定是拢日本人哦，毛台湾人哦吼、啊，所以吼。那有啊，多人穿着迄个制服吼啊，伫日本政府诶机关咧食头路诶人就对啊，啊，佮穿遐个衫吼，拢感受着，感觉讲吼，因真真正正吼，变成一个男子汉。那叫大人啊，大人啊。听众朋友，咱时间的关系，咱先来进一段广告吼。来。非常的感谢吼，啊，咱接续落去要甲听众朋友来介绍吼，这是咱圣山的喜乐清。圣山喜乐清吼啊，这是咱这个加拿大尾巴药厂制作而成一个真好的产品啊，伊专门来针对着咱的心脑血管吼所研究开发出来的一个产品，就对咱真好。啊，咱长期来甲使用吼啊，会当确保着咱这个血管壁的流脓，长期使用吼啊，会当吼预防脑中风、预防心肌梗塞。加拿大尾巴药厂所来制作出来这个喜乐清呢，伊最主要有五大成分。所以咱伫咧介绍啊，这味的产品，咱拢会时常强调吼，五宝喜乐清，伊最主要伊内底有南极的红灵虾。啊，当然这个南极的红灵虾，你对中央甲萃取出来的物件，对咱人的身体帮助真大。啊，咱简单甲讲两项就好，就是最主要伊会当改善着咱的脂肪肝，包括会当增加着咱脑部正常的运作。尤其即马唔知是安怎，因为咱的中辈时代年岁哪有，敢那亲像记忆都一直歹去啊。啊，这就是代表讲咱脑内底欠缺有某一种的成分，啊，这种的成分就是咱红极的啊，这个啊南极的红磷虾，伊内面会当给咱补充，吼啊，所以对咱这个中年过的吼，而且个脑部的正常的运作，伊有真好的帮助，长期使用，啊，这是咱南极的深海壳啊掠出来红磷虾。另外，要来甲恁介绍，就是北极壳啊深海掠。啊，你也钓这个青鱼，包括伊的肺啊，包括肺鱼吼，内底所提炼出来这个啊，鱼油、Q 天啊，这物件，伊最主要是咧帮助咱啥物呢？帮助咱维持血液循环正常，包括对心脏病啊，包括对糖尿病患着糖尿病的朋友，这种对恁有相当好的帮助。另外，就是天然小麦衣。啊，这个防止咱的动脉硬化，啊，包括防止癌症、防止脑化，包括防止心肌梗塞、防止脑中风，真好的物件，真好的物件吼。佮再来就是巴西的甘蔗元素，这个巴西的甘蔗元素，伊最主要是会当啊降低咱这个歹胆固醇，啊，伊会当吼增加咱好的胆固醇，咱人。诶，体个身体内面袂当无胆固醇吼，啊，所以伊会甲这个好的胆固醇留落来，啊，甲这个歹的胆固醇吼，安尼甲你降低，甲你去除掉。所以咱五宝喜乐清，
这是真好的物件，啊，你长期使用就对了吼，啊，会当确保着吼，啊，咱这个血管壁的流脓，啊，确保着血液的流透顺序，尤其咱即卖人真侪是拢食好嘛，啊，食好有可能你欠少运动，也是讲你食好欠少运动以外，所出来这个你又阁无想要食。啊！你如果平常时，你若有感觉讲颔骨啊紧，还是讲咱的肩胛头，你感觉讲哎呦奇怪，安尼酸酸，安尼硬强硬强，你爱注意啊！你爱注意，有可能伊是咧甲咱警示，伊是咧甲咱讲讲啊！你平常时欠缺运动啊，蔬菜水果食了无够啊，所以你即马即个血液个流透吼无顺哦，无顺啊，地疏颔骨啊紧，颔骨啊紧，安尼硬强硬强，会肩骨会酸痛。包括咱人身躯顶真侪所在嘛是安尼哦，你有可能你的手骨迄个所在，还是讲你的脚骨迄个所在莫名其妙，感觉最近拢安尼酸酸呢？啊，唔知诶人，有可能你的动作讲，你啊根本叫伤到运动伤害、工作伤害，无一定是安尼。有可能是咱这个血的血客血液咧流透未足顺序，啊未足顺序会致使遐个酸痛，这我有相当的关系。所以这种情形之下吼，咱要先讲报告有够清楚着，我报迄落清。专门要处理食的，你食袂到啦。即五行处方之内你食袂到，干阿信诚公司的五宝迄落清靠食的处方了了哦。所以若有需要保养身体哦，这唔是咧，你食安怎？食保养性的就对，保养性胜于治疗，茫死到无法食得啦。迄阵走袂回顺了，后悔不及安尼就对吼。五宝迄落清除了说产品以外，咱信诚公司阁有一笔喜爱国汉草药方。这世界卫生组织吼，直直咧公布，每一年都公布，全世界每一个国家都对啦，尤其注重个环保了，对，拢知影讲 PM2.5 这个严重性到什么程度哦，造成咱这个细胞的伤害了，对。所以我保咱的喜爱国专门要你吃这个对细胞的保养，包括的细菌的保养，对。所以这是非常重要的一点了，对吼。希望详细的话，有需要你这里拍电话过来，细菌、细胞。到底爱国吼吼，0800-0500-668，0800-0500-668。好嘞，感谢啊，咱哥回来到咱台湾人俱乐部的节目现场哈。时间的关系啊，今天的节目到这，我们爱暂告一段了。咱0800-0500-668哈，这是咱圣山公司全国免费的叫回专线电话哈。啊，咱的 AM 七点以前电话拢欢迎加沟通。明仔在礼拜咱休困，啊礼拜时啊，咱也伫厝内收的较方便，甲公司讲一下哈。啊，咱礼拜上回服务持续做进行。咱故事讲来到吼啊，因伫即个日本时代吼啊，咧食头路，伫政府机关咧食头路，写个文官，大家清查。啊，所以伫迄个时阵，诶，台湾人有一句俗语咧讲啦，讲若要嫁，就嫁医生；啊，若无，就爱嫁互歹金线银线安尼啦。哦，就是做官的对啊。做官伊个伊总是伊领着现金嘛，伊个薪水是现金嘛吼，含做事人无。王班长，啊，有一阵啊无看到你，你是你无影啥？啊，到今年6月15号以后，吉原普标章就袂当搁再使用啊！即几工吼，我拢伫咧无用申请，甲咱吉原普标章甲产销履历接轨代志啦。申请产销履历验证，啊，毋是爱开足侪钱诶？虽然讲哦爱开钱，不过咱生产农产品的过程透明，消费者会当对网络看会到，和消费者知影讲咱生产的农产品拢是安全的，咱嘛感觉真光荣啊！而且通过验证，政府的补助验证费用，也可以当领到每个月15000的环境奖励哦。这么好康的代志，我赶紧等于甲阮的班员讲，小周来去申请产销履历验证哦。吉原普标章于今年6月15日以后，政府不再辅导农民使用原标章农产品升级与产销履历接轨，产品生产过程资讯更透明公开，消费者权益更有保障。以上是农粮署广告。大家好，我是劳动部阿春部长，在这提醒各位劳工朋友，万不幸公司倒去，头家无发薪水。免惊，政府有基建工资垫偿基金的制度来保障。若是公司有欠薪水、退休金、甲资遣费无发，会当甲劳保局
申请建厂来渡过难关。有任何问题，请上网搜寻基欠工资电厂，也是打电话来问劳保局。电话是02-2396-1266，02-2396-1266。以上为劳动部劳工保险局广告。从生完小孩抱着上下楼梯，现在走路变得好吃力。我也是啊，年纪大了吼，走路很不舒服。保养变得很重要，擦的葡萄糖胺产品让你随时更方便，选用来自纯净无污染的纽西兰奇迹之贝清口一贝萃取物。现在葡萄糖胺 MSM 关护乳膏特价优惠中，快上网搜寻快乐爱台湾，或拨0809-092-898。阿乐，我想租车带家人出游，你有好建议吗？那就找全球租车啊，全球租车是外交部指定厂商，全台专业副驾，各种车种包含礼车、轿车、休旅车、大巴、中巴、小巴，全球租车公司应有尽有哦。哇，那实在是太棒了，我要赶快去全球租车喽。商务接送、旅游接驳、专业包车，就找全球租车。电话07-831-9037。现在时间10:00。欢迎收听《快乐斗生活》。嗨，大家好，我是林嘉欣，欢迎收听《快乐联播网》。到底来拍片的节目，足久无甲大家过来分享咱的农业故事啊！今日真有幸请到咱高雄市农业局局长，咱吴方敏吴局长，吴局长你好，嘉欣好，大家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吴局长哦，是大家唔知，吴局长是甲我是同款是婚姻人，即外界拢用拢应该误会你是嘉义人，因为你毕竟咧嘉义做过县长，嘛咧参选过立委，啊嘛咧也就职过。大家唔知讲原来咱拢是同故乡的婚姻人，即后面吴局长敢咪啊？大家介绍你细汉你婚姻倒啊生活的状况。我过去咧云林国庆大汉吼，啊定咧大六咧出入啦吼，伊是因为咧啊读册国中甲高中，嘿，啊所以其实对细汉就是处于吼种田嘿，我记细汉吼，阮爸讲啊唔读册，今咱就来田里吼。所以吼，拢爱去收草。这敢那，咱真看每一个时段咯。你若唔读册，无就来做事好啊。嘿，就拢安尼，就细汉上惊就是下课爱有时段拖去烤草、收草啦，啊是讲着爱插秧啊啦，是爱去田里做一挂工过，什么滴滴啊，种过稻啊，嘿，哦，柳丁、番麦。哦，孙啊，哦，够侪物件，太侪了咧。囡仔啦，时阵啦，听讲买田，你就惊啦。迄时阵就讲，看要找一个所在物件无。啊，不过佫有一种就像我安尼，我就袂爱读书。你甲我拖去做田好啊。我细汉真正是安尼，你甲我拖去做田，我无要紧，我袂读书，我袂读书。我对读书很排斥，但是又对这做工会、烹饪、套路，哎，佫真多关系关系啊。每一个人其实有伊个才能啦，读册唔是所有上重要。其实你有需要的时候，家己就会去读。另外就是，即马其实学的方式真侪啦，吼，知识交流啊，是讲经验交流，其实是非常重要。啊，册就袂使读个死，而是爱读个活吼。啊，所以是要安怎甲新个物件、甲正确个物件有法度甲吸收入来吼。这是上重要的。上重要是头壳去思考。如果若是全部拢是对册内面讲的物件，啊，你无过去思考吼，其实这嘛是有问题嘿。对啊，对啊，册就变硬读去，读死册啊，就无作用呀。我唔知较早定讲，咱做事囡仔吼，爱拍拼的时阵，这个过程拍拼真艰难，因为咱拢艰苦底，唔只有讲好嘢啦。所以吴局长当初嘛是真正真认真，咱做事囡仔真优秀，农家子弟，切入重地，主地来，吴局长，人即摆讲咱高雄订单只有外销7%啦，有够歹看。我想这部分是不止安尼啦吼，迄是杂志家己的一个统计啦吼。咱到即马来讲吼，全部订单的这个出口吼，啊，咱会使看到讲农业的部分，哦，啊，就已经是12,688栋啦吼。啊，所以这部分的数字吼，来到5亿吼，1,032万吼。啊，所以今年度到目前为止。哦啊，全年度咱到明年3月份，吼，因为咱签约时是3月份，
对，今明年三月，今明年三月份是满一年，吼，啊，安尼算起来，咱即马进度才都是25%左右，吼，嗯嗯，吼，啊，所以，但是今年都拄着几个问题，嗯，第一就是咱的这个枣啊，因为天气较烧热，较烧热，吼，啊，大家拢知影枣啊，伊应该是爱较寒天，伊会较甘甜啦，吼。啊，所以伊这外销顶管路就是我问题。过来就是今年，因为我伤烧热，所以吼、咱的这個乃至邻近吼，拢无法度做相关的生产。所以吼、咱过去像旧年的时阵吼，乃至啊，尤其高雄是这玉荷包的这个产量是第一吼，啊，所以这部分拢无法度去外销。过来就一直开始落雨啊，落雨甲六，咱来看嘿，六七八三个月吼，差不多无啥物件有法度出哩。因为基本上，大家观众较无了解，我甲吴局长算是咱做事囡仔较了解。热天本来来讲，就是讲雨水若伤充足，咱一挂水果要外销，生会较困难，因为伊生害。所以咱大部分主力会放喺秋冬两季啦，才是咱水果真正讲品质啦、甲数量是上稳定的时阵啦。所以大家咧看，其实外界报章杂志安尼写，我嘛感觉讲。他也才7%，啊，咱看这数字也是很亮眼。包括讲，我看到我们的甲顶年同期来比，也是去年来比，我们的成长都是翻倍的在成长，人家数量啦、金额，迄拢是前所未有啊！这拢是咱靠着咱公司，大家当然甲农民做伙努力拍拼的成果啊。结果咱民进党唔知虾米事话，就引以为用嘛，因为我就感觉讲，咱高雄市所有一切 MOU 拢是假嘛。拢是无种订单嘛，都是政治订单。这方面吴局长怎么看？我想吼，做外销是长期的一个工作啦，吼，无可能讲你一日要冲就冲出去。要做外销，伊基本上有一丝啊，条件限制。对，是不是咱要去销去迄个所在？伊这个品项，这项水果，这项农产品不开放不？比方咱去日本，伊家会使予咱山野的部分，家会使去爱文，海特、凯顿，啊，一般来讲啊，爱文上济。啊，咱高雄市上济物件是啥？金黄，这一年嘛无法度卖过。大量嘛种真济，你嘛无法度过。当然啊，因家己的山啊嘛真济。嘛真济啊，你要去嘛足困难嘞。啊，你讲要去甲加拿大，我讲这加咱咧讲的迄个冷链吼，诶技术吼，你要真正爱个提升啦。吼，因为吼快准去啊两礼拜啦。你啊慢准吼去啊爱三礼拜。所以基本上，你也是对慢来了，然后加透过坐海运过，然后伊个个物件铺去甲伊个店面去，安尼吼，逐吼，你才到将近要四礼拜一个月去。啊，大家拢知影，啊，水果甲农产品伊有伊个赏味期，伊个吼爱新鲜嘛，保鲜。所以吼，时间愈久，伊个价值愈低。啊，你去遐卖相卖。人都袂爱，你像今年其实嘛有一丝仔水果，吼，包括外管区的销出，其实拢有一丝仔问题。所以吼，生鲜啊，过来品项是有限制，啊，过来讲咱天气的变迁，对来讲风比其实会有差。啊，过来就是吼，咱袂话咱一定要把好的品质送出去。所以雨水一来，然后过工，佫该出大日头，即种上惊，可能会变垢啦，内面的乌心啦，吼，等等。所以吼，甲你台湾内面的状况无同。另外就是讲，外国伊食到的这个物件无遐尼啊新，第一无遐尼啊新鲜，第二，你想要啥个加拿大，咱惊伊吼，伊咧路的内面吼，伤湿。受损。所以吼，咱一定吼提早采收，所以提早采收，伊的风味就无遐尼啊好，所以拢会影响到。啊，咱即马六七八月份吼，咱拄啊讲雨季，啊，然后出大日头。即除了影响到伊风味以外，其实上重要的就是伊的品质会变作无稳定，也无遐尼啊好。其实这方面吼，政府将冷链的架构吼，加深你长期危机，伊唔是用咱地方需求来建设，而且这是真可比。我之前捌甲吴局长讲过哦，咱的水果商啊，对将冷链物流，政府长期无重视啦，所以造成咱即马外销的困境实在足济啦。是，包括对外贸易，咱永远是避其先国啦。咱拢用咱农产品去对外贸易，开放猪肉、开放牛啦、开放什么蔬菜、水果啦。但是咱要对外，处处限制。你看，你进前别个事件，美国嘛是才开放咱的别个原因，互咱去尔。啊，到即马也袂咧，到即马也袂，因为伊检疫条件也袂讲好。啊，袂过。但是会使想象的是，一定嘛作业的。
一定是比较就是咱的做啊，要去日本。迄个规矩，迄规矩就是你啊冰咧吼，一零度甲一度，核心吼中心的温度就要1.2度。啊，你啊想哦，拄啊讲去加拿大存了爱两礼拜啊，去啊美国上无爱两礼拜、三礼拜，甲一个月去。别人去到遐一个月去，阁会食伊吗？这物件就爱看政府到底是咧想啥物，因为这有时候就变作一种噱头啦。是啊，实际讲，咱的别人去遐有法度，有法度，但是去遐需求人买无，阁无一定买啊。对。所以造成咱周边国家嘛是咱应该是咱依赖为主的一种市场啦，包括中国大陆，中国大陆饮食是甲咱台湾差不多，啊爱食咱台湾的水果，咱好的物件栽种技术比较强。但真可惜，我看即马中华哦，甲咱关系无真好。这方面政府好像不加强重视，拢爱靠民间啦，还是讲三角办合作社力量咧推广，而常常也被割到位。哦，你像咱只有一个往来做往来做了袂歹，伊个外销也是讲咱岐山的金蕉，对，香蕉合作社嘛，伊迄日本拍拼一世人，家族拍拼一世人。你也看也是被政府说啊，就是咱带去叫这个结果，但伊无了解讲，房屋人因兜咧日本已经50-60年的企业，甚至是老品牌，你要经营迄个成果，啊，政府想只是想割到位，不想让它有更好的附加价值啦，啊，提高因的农产品价值啦，还是讲回馈较好优惠方式啦，哦，认真拍拼的企业，咱当然爱为，人啊三拍，啊是10块几块，是公斤几块迄个运费，咱加10块嘛无要紧，因为认真拍拼。其实外销甲内销的做法是有真大个无同，吼，因为伊真侪天数，唔是哦，你国内内面销售的方式，所以包括就是讲，咱来去田间热，吼，爱甲伊小，爱甲洗身躯，也是换包装，然后吼，咱好未使好迄个土，吼，甲白糖海，吼，菌吼未使炸出去，所以爱包括就是玉能啊是吼。爱家吼，先煮好半熟，吼，啊，甲佮佮落去吼，啊，去甲冰起来了，甲佮甲送出去，符合人的规矩。啊，所以吼，无可能讲一只赶对田里内面搬咧吼，啊，就甲迄物件摕出去，这是一项。第二项其实今朝一代志足简单咧，伊其实就是日本这间公司伊话想要上市，啊，其实咱已经嘛知影是伊今年度的这个进口的量会去扩大，吼，啊，这是咱进前个拢去向因讲好啊。吼，而且咱即下嘛有过去开拓着新的这个线路，所以吼，今朝今年的介绍来讲，除了是差不多三月底的时阵较无遐遐尼好，但是真紧就扭起来啊，真紧介绍扭起来，扭起来了，甲即马来讲，拢拢未十块顶悬啦，农民拢有一个利润，而且大家拢满意，半上满意，农民嘛满意，啊，大家来种植，啊，今年佫无风台，介绍佫袂歹。你若讲拄着风台，有当时啊较好过，都无物件好采收。今年佫拄好天公伯啊，真正搞无风台，无真正足严重风台的时阵，造成农产品嘛算丰收，而且咱的迄个产量介绍佫袂歹，啊造成农民等倒会较有利润啊。我最近看到一个报纸啊，报出来啊，有农民咧伊的桥边替你咧加油，好好，甚至来鼓励啊，一定要支持高雄农业局啊，真的很棒啊，伊感觉咱往来。这个平衡，你今年安尼帮助真正有帮助到伊，是说去帮助到伊，包括两家嘛同款，恁嘛同款，大家携手合作，你拍拼这往来外销这方面，吴局长，你看你有啥物往来的感想？这段路，给大家了解。往来吼，是真趣味啦吼。第一，拄啊好世界各国吼，咱周边的吼，大概拢会喜欢吼，所以包括日本啊、大陆吼、啊、香港、澳门、马来西亚加这个。新加坡，甚至这个中东吼，拢有这种需求啦吼，包括就是像这个文莱吼，伊拢有兴趣，吼、但是大家要爱的所在的规格无同，日本吼，伊要爱八粒头，八粒头，还是九粒头，啊，这意思其实就是咧讲吼，一个箱啊内面吼，12公。对吼，伊敢会使装八粒，就是小个头。日本人的消费行为甲咱无同，就是伊当讲吼，一定甲削了了后要食完了。吼，啊，大陆你像就是咱沃尔玛，其实削真济，而且计削伊甲其他的通路来讲，伊基本上是算较俗的。吼，伊一粒只要八粒头的，伊甲卖，只要都无甲20块操作。基本上来讲，吼，算伊利润嘛咪真悬。吼，
因为相关的运费加上伊的耗损，吼，伊已经无大概无啥物大利润啦。而且咱阁爱阁请人去遐做快刀手，吼，伊嘛要八粒头，好，即摆趣味啊！啊，伊的山姆的会员店是要七粒头，问题是对农民来讲，往来种一粒落去吼，爱500天，知影钱大细粒是共款。对对对，一般来讲，伊六千斤。称量的，伊为虾米无买回较大粒的时候，才来采收？好啊，所以现实顶悬有五粒头、六粒头、七粒头、八粒头，对啦。啊，这两粒五粒会重的，甲六粒会重的，即差不多吼，爱两公斤、一公斤外，即无人要爱。啊，然后大家拢要迄种一公斤的，啊无甲迄个1.2公斤的，啊，这就造成咱的困扰，这就爱去沟通啊。这想办法爱处理。嘿，啊，而且吼，咱基本上吼。希望会使尽量来客做，但是哦，客做嘛，定嘛拄着一堆问题啦，吼。啊，所以这拢是外销顶关的考验。但是就是咱嘛去项目，伊种讲吼，第一，一定是照时间来行。第二，咱有可能看吼，对农民来讲也有较好的保障，咱有法度看有法度来做，吼有提高地板，有地板啊，不要有天花板。吼啊，所以有的人伊其实嘛愿意用一定的。固定的计数吼，计吼来稳定。比如咱知影讲啊，有人用18元，啊，所以卖的时阵，今年都一开始卖的时阵，拢差不多咧10元、10到12元、10出头。好的时阵，后期到5月份的时候，已经下来到20多元，但是人嘛是拢付18元，伊嘛是拢定期去交费。我想啊，安尼落去吼，伊行落去吼，较可长可久，会使行较长久啦。吼，因为吼。歹的时阵，你要叫人家去帮忙，人愿意要来帮忙。但你好的时阵，你也无要卖予伊吼，对伊来讲嘛真麻烦。损失啦。啊，所以等到讲转来，包括就是讲，如果国内大通路、甲国外外销的部分，其实因拢希望会使长久，就是讲咱咧讲稳定，嘿，第一产量稳定，第二价格稳定，第三品质稳定。这其实是咱农产品三大项内面吼，你我到外销，也是你我大家某咪一个国内的通路内面长期合作的。我即摆来看，这稻吼，全世界的这个往来啊是竞争，为什么拢是伊的市场？人伊的产量拢大，伊乌白一个园拢600架、700架、1000架，咱那我到10架。十家八家，八家，有人是一家外路已经拢算足济，足济人，足济拢是两分、三分、五分的地，这就是稳定啦。两字稳定，大家感觉农业吼，其实农业唔是像咱的塑胶、石塑产业，也是讲咱电子业，唔是这主业，唔是农业是足奇怪的产业。农业就是讲，今日我种，我不一定预期一个月有他收，我是预期尔，但是不一定有他收。啊，品质数量其实。不可控的因素太多，咱台湾又国土阁小，其实咱台湾国土无济，农业其实土地嘛有数，但是你也无好啊规划，就造成讲，哎，往来高不成低不就，要走政治路线，咱数量阁比人较济，要走促销介绍的路线啊，咱阁无他甲人比平，这就是咱的困境。所以拄啊嘉兴兄咧讲吼，为虾米咱有诶物件爱销去中国大陆？你也想？咱所有的品项，甲热带国家拢差不多。吼，东南亚有诶，咱有诶，伊大部分拢有，但是伊诶价钱拢比咱较低。对。所以拄仔嘛有讲着讲，即有诶是毋是政治订单？如果是政治订单，安尼规期伊又赶钱摕来，咱赶袂落去。但是真歹势吼，海南咧大出往来诶时阵，咱抑阁有他销，咱吼销无侪出去，爱等落海南结束了后，咱甲销会出去。因为伊个介绍比人更高，伊5-6元有法度做，咱爱10出头元啊，啊所以啊等落伊销了的时阵，咱才有法度继续行，迄段时间就差不多会停落来，吼，哦，啊这就是这，所以嘛是拢是困境，嘛是拢价格甲品质内面咧做相关的决定，啊介绍，吼，人大陆伊个加伊讲性价比，所以第一项咱的品项甲遮个国家拢差不多，啊你讲要去日韩，要去东北、东北亚。我嘛同意，要去美国、加拿大，我嘛拢同意。但是美国无一定有开放，在商人商啦，而且离遐远着，嘿，走去到遐咧，吼，远亲嘛进不了少货。来，我物件送去到遐的时阵，有一烂的可能有烂去啊，吼。啊，日本、韩国的检疫条件阁非常的严，对。安尼，请问你，你阁有啥物物件会使做？啊，咱温带的物件其实嘛无。其实吼，咱局长讲真济，咱先进广告，先进一下广告，啊，大家请咱吴局长哦，佮大家报告，即后壁啊，唔，大家听好详细，咱公司农业真正有认真咧拼。
进广告。快乐联播网，快乐狗狗屏97.5，快乐婚家男92.3，快乐大台中89.5，快乐大台北89.3，快乐华灯98.3，快乐配偶96.7，快乐红虾91.3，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世事多变，人生无常，有的人是为着亲情事业身体的烦恼，所有的烦恼在这儿有一个最好的方法要跟您大家分享，就是这张回向文。我们若要困进前回向给我们自己的完成债主祖先，我们的心内会更加平静，免费跟你结缘。0733542333。随着年龄增长，您更需要补充胶原蛋白。胶原蛋白是人体组织中重要的蛋白质，酵素水解专利胶原生态，分子量小，不含糖、脂肪、胆固醇，不使用人工添加物，让您安心无负担补充胶原蛋白，留住青春，让您容光焕发，真的很简单。酵素水解专利胶原生态现正优惠中，快上网搜寻快乐爱台湾，或拨0809-092-898。师父，老猪不行了。八戒，只要保持恒心毅力，一定可以到达天竺。阿弥陀佛。哎呀，师父，你的马。哦，大师兄。师父别怕，我们有全球租车。哦，是何道理？全球租车提供商务接送、旅游接驳、专业包车，还有轿车、礼车、休旅车、大巴、中巴、小巴，绝对比师傅的马儿还要厉害哦。有全球租车，到西方取经也不难。全球租车公司0783190378319037。这是一个上界快乐的所在，一切真自在，关心土地咱的爱。这是一个上界自由的所在，快乐爱台湾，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好，快乐联播网到店来拍片，我是嘉欣。今麦辛苦片的来宾是咱高雄市农业局长吴方敏，方敏局长。嘉欣兄，以及大家听众朋友，大家好。其实咱倒讲真济，大家朋友也去听到无啥啥。农业吼是需要稳定的规格，甲稳定的出货啦。对，稳定赚钱，讲白话就是赚钱啦。农业无遐伟大的情操加迄资源啦，就是要赚钱。啊，要赚钱，我相信咱韩市长讲了真好，伊讲了以外，想有办法来出口倍增，啊是增加偌济数字，甲咱种潜力市场的产品来咧帮价时阵、帮盘时阵抽瓜掉。哦，比如讲进前别啦介绍无好，我就真支持咱公司咧做个工作。咱想办法把别个的数字提挂出去外国，卖拢留在台湾，拢留在台湾，大家拢伫遐，十几人拍十几人啦。逐天拢提别个咧烧钱，你有感觉讲，安尼嘛是真趣味台湾的农业乱象嘛？当咧帮忙的时阵，咱咧烧钱；当咧好个时阵，咱无别个。这方面，我去这有几项啊特别注意就是吼，今年的别个的。一开始四月份的时候，遐侪都是因为去年北二三的水灾嘛，对，啊，佫进前的豪雨，所以伊买好收机整形。甲买互伊吼，开花报吼，买互开花报告报粒仔的时阵吼，大家吼农民吼，我做成包，切冬节，为啥物？因为你北二三了后，你小可加园，嘿，加园已经吼重新整理好啊，田里嘛整理好啊，你而且九月份、十月份开始嘛，伊拄啊好来爱六个月，所以你拄啊发用咧三月底甲四月份，伊就是安尼来，所以第一产期绝对爱调节，对，吼，你袂使讲啊，我都种五百公顷。
一万公顷偌济，我全部会使去拢总共款。安尼话，咱拢知影价量其实是有特别大个关系嘛。嗯，你物件济时，伊当然俗啊；少个时阵，伊就贵就贵啊。对啊，所以你也要好伊。有法度规年冬来较平顺的吼，价格会使稳定，产量会使稳定吼、嗯，你随时拢食会到，啊，佫好品质，啊，佫熟食会到，就是吼，咱的迄个产量调节啊，调节吼，啊做好吼，这是非常重要。这方面都要靠政府的。第二种就是，就是讲，为甚物透过外销市场希望会使对吼，无甲一成，又甲一成。目标有法度去我三成，这是上好。为啥？透过有法度出口的部分，咱甲国内内面的这个介绍甲稳定就好。嗯，所以吼，这种咱像股市的大盘的全指股同款，我全指股伊也救起来，其实大家就拢对你好，大家就对你拉像其他股票拉像落去好。所以时阵其实龙委会讲吼，啊，伊要四月份的三月份、四月份，伊就讲后个月。一礼拜十天，伊就要把迄个介绍救起来、嗯嗯。有啦，真正有去救。伊、透过两支牌，一支吼、哦、六代号六千，一支代号七千，伊要特定的拢是吼、哦、直接买，所以一只介绍救啊二十块。啊，但是就是少数，啊，伊有迄个数字好看，啊，其实地方的介绍嘛是够无遐尼啊。这两支代号，恁大家朋友听无啦？就是北龙拍卖代号啦，这个六千、七千，嘉兴阁特别注意讲。有去拜托朋友了解一下，讲这两支大号到底是啥个？我即马向大家报讲，这两支大号其实就咱中央政府咧处理的。过去毋捌出现过的两支号，对对啦。介绍爱买较好看的啦，咱袂用狂看衰笑，狂笑衰笑。咱讲，这两支大号就是在北龙买的大号代码。这代码就甲挑低讲，人咧卖十块，伊就甲买二十块。实在厉害，用政府的钱来做这种工作，介绍也真好看。我唔知有当时咧配合政府讲，咱无在啊讲自由市场，讲真正的公平贸易，这其实你唔只要行，你只要用自己的手伸落去，然后大家看到成绩，讲来你也看，别人达到咧去啊，就用这两个大号的，别人的介绍，你要大家做报告，啊来用干预自由市场的手段，暂时是几天还有啦，但长期对农民来讲。咱老实讲，你唔对产销调节做起无帮助啦。对，包括讲吴局长他有讲到讲，咱即卖市场上爱是咱红皮山呀，就是咱的爱文啦。外国就爱红皮，伊袂爱黄皮。黄皮像金毛吼，伊都比咱较济。你种十家，伊拢种一千家、一百家咧，你才有可能甲伊拼起少。所以伊爱红皮，迄靠技术性的，咱种的种的水、种的甜的，咱就有机会讲啊，对咱即卖暂时。和农民外销一寡物件，长久以来，咱就甲讲哦，较早种一家地，咱也去三分地、两分地，逐家会转变讲种金毛，种艾文，就较有机会外销。这方面就真正农业局要努力才有法度啦。另外就是，即个凸显两项物件吼，是咱不足的。拄啊，嘉兴有咧讲着吼，第一啦，咱的这个档口不足啦，啊，过来过一项就是吼，咱的加工品、加工的物件吼不足，啊，无做相关的深加工啦。啊，这其实拢，如果来咱生产过济的时阵，啊是吼，出去变伤济，比如雨落伤济，物件有落果，这物件其实咱也有法度牵去甲先甲细细的变起来了，牵甲做相关的其他的加工，其实咱的物件吼，伊的价值嘛是会阁继续发挥，而且你做过加工的物件，伊可能比新鲜的果品的这个介绍吼，会阁较好，吼，啊，所以这两项吼，爱完全哦。做规套的整理，咱较有法度，互咱的农业会较好啦。对农民来讲嘛，有较好的收成。感受真正上足久的。听你讲，咱台湾的农产品是真优秀，即个农民真努力。哦，即吴局长嘛，拢伫甲咱农民做啥，一直想要拍拼。但是国家的利用就是讲，种植啥物油啊，透泥角，也是讲咱的毛听就讲火龙果去透泥角，即个工贵，都水果也盛产。政府就出手来收工，收工了后无咋做加工，咱加工的能量无遐强。但是你也看像韩国，人咧做油啊，第咧做伊个加工品，国内生产无够，我对外国买来咧做哩。即种叫做国内的农业外销产值增加。但咱台湾就是无用种国家的力量较低去哦，来推广种大型的高质工厂啦、加工工厂，真济咱看到真济优秀的农产品，都是拢喺文章强走出去啊。就剩芳露田啦，放咧烂啦，无就补贴你根除啦，像咱高菜真可惜啊。拄着盛产，我真感触真深啊。
生产咱就捧在土底，诶，咱过来拜托你讲咧，讲迄真正毋是讲这囡仔毋卖都无人爱，所以若有机会是毋种，像种预期中会生产的农产品，应该要甲中央政府来政府讲，设置大型的加工厂，就针对这几项产品，一定要加强来加工，而且第二项讲，爱怎么辅导他们进别行，专注别行，无你当年嘛是永远咧帮盘，对啊，这方面我感觉讲。较可惜，讲咱高雄市政府人量有限啦，实在也无遐济钱啦。你讲要叫你搁摕一个一千个、两千个出来，我想市政府无这资源啦，嘛是爱中央来改变啦。另外，一丝啊，这个制度甲法规可能嘛爱改变了。嗯。为什么国内足济食品厂，吼，愈大型的、愈工业化，伊吼无要用国内的这个水果吼，啊是相关的农产品落去做加工，还是做饮料？因为伊对外国业还佫愈俗。第二，咱个物件对农产品变做是食品的时阵，伊还佫抽税，而且机关啊，因为你即摆提出来这個，你规矩这吼，因为用塑胶吼，伊佫有环保税，有人是佫抽两条，但你做囡仔会抽一条，食品厂佫抽一条，啊，咱像咱也有去开发出来讲吼，这是做玻璃管啊，讲顶管是吼用塑胶，因为密合度较好，安尼伊规矩吼算重量甲你收钱。啊、所以对你国内个诶人诶加工来讲，诶成本拢变做吼足悬诶，啊而且无法度甲国外来竞争。无竞争力。咱如果若是要做几套诶，咱其实这全部拢也想过，要哪互在地诶农产品后下度做较侪加工，但是伊诶税一部分是毋是有法度？有法来减税。有法度减一丝啊，有诶，啊无伊无法度甲国外直接进口起来诶物件来竞争。都真侪，咱咧看诶果汁，你咧啉市面看到诶果汁饮料。其实老实讲，真侪拢是国外的原物料啦。伊袂爱用咱台湾，就是用这法令绑住了。包括咱的农地农用，我听你讲，这嘛是真恶劣一条法令，这是限缩咱农民的一个规定啦。你看各位地、各位地拢做耕地上啊，地动拢真好，只有咱农地要变更是足困难的，甚至限缩条件上是正产叫农用，那开设这种农产品加工厂，唔知这算农用无？伊有一定的设施啦，吼，啊，这是另外一个议题。但是就是讲，即马最近吼，一直咧检讨，也是要来推动国土三法。所以这部分吼，拄仔咱讲到一个重点，就是为什么我这块农地永远敢会使做农地？啊，过去咧农业年代其实是好的农地，就是特农，还是农一、农二，甲后壁个本农三好。但是迄农业年代，伊是趁真侪钱，为什么伊个理由是吼，土质较好？哦，我读生产会使较好诶物件，产品。所以啊，用咱过去读诶册阿强诶话来讲，伊叫做红五类，但是听歹势，伊诶名文叫黑五类，永世不得翻身。对啦。所以吼、哦，你对南部诶人对阮林家去台南高雄屏东，吼、哦，你规世人，这是你敢会使种田？啊，为什么歹诶地人已经拢变做工业用地，然后吼落入地区去，所以商业就会使发展。结果咱一世人讲困咧遮，这叫农民诶原罪啦，农地原罪啦。搁第二项，我听讲咱高雄即、這个农渔业产销履历是咱全国第一名，户数上侪。我逐个报告，全国是，我即马看落资料是1,007户，高雄就占1,500户去啊，等于15%拢在咱高雄了。等到阮分林关是农业大关，结果是输恁高雄。这认证基本上，咱一直咧推动这地啦，就是食品的安全、甲健康，吼啊，希望对土地也较好。另外，这地其实嘛是来向外销去做配套的。对。你要外销，其实你要摕到出口证，你是要有产销履历的。对。啊，咱嘛希望就是吼，咱活了较健康，土地会使搁较用较久。吼，伊的这个土地的涵养吼，啊，甲对咱这个地球也会较好。所以。咧一部分，咱有特别去送，所以咱的钱的这个补助的项目，其实哦，嘛有咧思考，我可能大部分放咧这两项，然后希望这甲咱原本要追求的这个外销会使结合起来。你如果是咱要外销物件，你无你要摕到出口证，但是你无产销履历，你是无法度出去的。对。啊，所以外口足侪人，伊会无一定会知影。吼，啊，所以这外销有足侪真侪麻烦。啊，咱的重点其实就是，吼，你像农业保险的部分，吼。注意常常咧批判讲吼，迄个高雄建筑拢无要做啦。但是我甲请问一句话是：产品的设计有问题，还是哪有问题？中央已经补助50%，要叫管府阁补助25%，加起来75%，到即马目前为止，
全国无超过5%的人去买单，农民无啥要插边，这是其实产品有问题嘛？那像咱去餐厅食物件，这项物件如果若好食，拍二五折，卖讲拍二五折，甲拍7-5折吼，咱就开去，就开去烧抢。拍二五折的时阵，伊到即马为目前为止，讲4.75%的人，吼去参加保险。开啊！侪经费，开啊！侪医生去推广，农民不领钱，农民未接受，为什么？这产品本身就是有问题，所以你若讲种无符合时宜的物件要骗农民，农民无需要。因为我想中央政府爱特别好关心这个农业保险的部分啦，啊，自在保险啊，是讲来农产品保险部分，他都自己要去特地想办法，唔是讲定定想到异想天开，拼出一个政策来，照单全收，认为这是好的代志。然后发动足侪宣传、甲文宣，要甲农民讲是做好的代志。但做好的物件，农民唔接受，这物件本身都唔是恰好的物件。这就我另外讲讲，卖赚、卖骗，讲真话、做真代志，那是好物件、好代志，咱嘛是爱帮助伊加强推广。包括咱最近咧看到秋行菌虫，秋行菌虫，大家较无了解，我局长做了解讲，因为咱做实验啦。咱咧看到一般正常人拢讲类似乌豆糖啦，就咱讲乌豆啊啦，这样物件政府一直甲咱讲是对大陆啦，印象中上面模糊讲大陆就是控制疫情控制袂好，再来咱台湾其实我台湾报告唔是，秋行菌虫是对美洲美国迄边发起的，啥事当然，对美国迄边来肆虐全世界，透过贸易关系入来非洲，啊再来肆虐亚洲地区，啊再来传来到咱台湾，但是。认真讲，咱台湾吼农业发展甲农药使用，这個、精准度，我相信讲种小型害虫，咱本身的能力真正有够强。吴局长，我咪感觉讲，一真济是伊同属地兄弟姊妹，足济品种个啊，像那个乌豆糖啊、草地贪食蛾啊、番茄叶蛾啊，啊是甜菜叶蛾啊，这拢是伊个同属的，其实有。农药的使用其实拢同款，大同小异啦。讲白话是要开放甲唔开放，你对这项的使用啦。就算讲你唔开放，其实农民的使用嘛是用这几乎这农药来对付伊啦。所以其实政府一直咧讲，应该给防治单位来看过2天后认定再来扑杀。其实两天这种乌豆糖咧，一天就出恐怖，卖讲两天咧。而且伊这个飞行距离吼，真紧啦，速度传播的速度够紧，室内速度够紧。所以农民无可能讲等甲你来认定这是什么，啊，才派人来用药，还是扑杀？我感觉这不合时宜。中央政府，我感觉呼吁遮久啊，两个月吧，两三个月，你应该是让农民知正确用药是啥物。比如讲，咱的番麦爱说啥物来防治，伊卖食稻米，应该互咱农民来了解用药的方式啊。他也是讲爱用庞大的国家资源来处理这个工作。这吴局长。等一下，我会请吴局长好好跟大家讲，这方面是阮真正农业的困境，因为在做事人真了解这唔是大物件，但是我们已经过度恐慌在这件事上。当初讲的农损30几亿啊，今麦话看无农损几千万来几百万，无一种报告啦。好，咱今只要讲过，待会再请吴局长好好跟我们讲解。快乐电报网。快乐狗狗屏97.5，快乐混家男92.3，快乐大台中89.5，快乐大台北89.3，快乐华东98.3，快乐配偶96.7，快乐红虾91.3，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世事多变，人生无常。有的人是为着亲情、事业、身体在烦恼，所有的烦恼在这儿有一个最好的方法要跟您大家分享，就是这张回向文。咱若要困进前回向给咱家己的完成债主，祖先，咱的心内会更加平静，免费跟你结缘。0733542333
阿乐，我想租车带家人出游，哎，你有好建议吗？那就找全球租车啊！全球租车是外交部指定厂商，全台专业副驾，各种车种，包含礼车、轿车、休旅车、大巴、中巴、小巴，全球租车公司应有尽有哦。哇，那实在是太棒了！我要赶快去全球租车喽。商务接送、旅游接驳、专业包车，就找全球租车。电话07-831-9037，831-9037。哎，最近我家外籍看护要休假回国，这样谁来照顾我啊？别烦恼啦，现在政府已经扩大外籍看护工家庭喘息服务，像你这样独自跟看护居住或主要照顾者是70岁以上的家庭，只要照管中心评估长照需要等级是7到8级，在看护休假期间都可以使用喘息服务。假货，这样我就不用担心没人照顾我咯。了解更多资讯，请拨打1966长照服务专线。以上广告由卫生福利部提供。从生完小孩抱着上下楼梯，现在走路变得好吃力。我也是啊，年纪大了吼，走路很不舒服。保养变得很重要，擦的葡萄糖胺产品让你随时更方便。选用来自纯净无污染的纽西兰奇迹之贝亲口一贝萃取物。现在葡萄糖胺 MSM 关护乳膏特价优惠中，快上网搜寻快乐爱台湾，或拨0809-092-898。这是一个上界快乐的所在，一切真自在，关心土地咱的爱。这是一个上界自由的所在，快乐爱台湾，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快乐台湾，无限精彩，快乐联播网。哎，大家好，我是嘉欣，快乐联播网到底来拍片的节目，今日真。欢喜邀请到咱的农业局长吴方敏吴局长来甲咱遮讲讲咱的农业。但拄仔我有甲大家小可报告来讲，即个咱大家咧惊的秋行菌虫，其实有一点嘉欣觉得危言耸听啦。虽然爱料敌哦从宽，但是我感觉讲从严从宽，而且爱认定的很严格，但是不应该讲这范围这么大了。台湾其实敢有这能力武力？去做每一步，讲就拢阮国家来处理。我感觉应该咱国家无迄个之外，应该是嘛是优先第一线对农民嘛，或者农民阿伯阿姆嘛，甚至些少年朋友知影讲要防治优先吧。有局长这方面你会看咧？我想应该是先甲大家人落去讲吼，即大概要怎去处理防啦吼，用药要怎用啊？第一阶段的时阵宣传真大吼，而且造成一丝啊，大家人可能会恐慌，吼。啊，第一阶段处理的方式是爱挖土三公尺吼，我感觉这是很固落实。那是吼，你甲迄个有这个发病的这个吼，局部的部分吼，猪啊啦、牛啦吼，啊是讲咱这个鸡啊啦吼、鸭啦吼，这种家禽类吼，啊甲局部业吼，啊，甲安尼去处理，三公尺挖落，迄是偌艰苦的代志。你啊想，迄个要挖一格，迄是变安怎挖？吼。啊，第一阶段啊，第二阶段其实有一丝啊，已经吼稍微咧扩张。哦，当然农委会有想讲吼，伊要了解就是讲啊，对台湾，伊来甲食了啊，然后对只对吼落卵了啊，甲生出来者吼，变做家己家这规定，这本土的时阵，伊适合用啥物？对农民来讲，其实伊感觉这像嘉欣咧讲的吼，真简单，伊有哪像乌豆汤，吼，所以吼用药应该是差不多。但是因为第一阶段啊，第二阶段。的时间足逼的，吼、哦、啊，所以到尾啊第二阶段的时阵，伊有合并关落去整落处理用除药啊，但是你嘛是爱等候就是相关的农委会的人家去做相关的处理，这是吼拄好天气有咧配合啦，对，吼、哦、天气以前拄好逐工拢落雨，啊因为伊的卵吼会拄好落去土的内面，吼、你水甲泡落去了后吼，较会浸软，伊会浸软的，可是你就吼伊、要去继续吼落去扩大诶。你就记录了，较慢嘞，拖慢。啊，所以吼、哦，迄段时间拄好吼，阿伯雨甲风台风一直来，天佑台湾吼、哦。好，我再讲安尼吼，赶小赶甲疫情吼，赶甲控制掉。所以甲即马来讲，已经就是吼，春的这个场吼，
到的场其实就足少的。但是咱对这来看就是讲，第一，咱应该好好去了解，哦，其他的国家大概因的扩大的速度跟法律方式才会安怎来到咱这的时阵，哦，要安怎去做处理？而且伊若如果是小范围的时阵，要安怎？因为咱台湾大部一般来讲也是小农。所以要安怎快速咧踮迄地内面，会使好好来做相关的处理，这拢是爱。啊，无迄时阵足侪人其实足烦恼的。足烦恼的，真嘿，真超烦。种地瓜，迄时拄啊二度二第二二二地瓜，拄啊要爆产，要爆产。吼，啊，然后种这个番麦，这个番麦的，差不多毛豆的，吼，顶顶的这啊，搁种甲牧草的，伊拢唔知到底我到底是要种啊，面对的是啥物物件？啊、但是拄啊，咱做农业的物件无讲到，其实就是讲，我如果是农民，啊，甲吼、我甲人客族有订单的时阵，啊，我若无法度交货，对我来讲，这是真麻烦的一件代志啊。第一，有可能因为讲这是天灾，嗯，我有免除条款，但是别人的单寄未了，我明年都有法可以等来无？这是真麻烦的工课。所以，同款的道理，咱颠倒讲转来，就是讲，为什么人国外的物件，人一直咧行，咱咧过，所以我一开始的时候咧讲外销，其实是长期的工课，不是一时的工课，不是你等落介绍歹的时阵，咱才讲要外销，真歹势。人全世界每一个通路，伊一定固定行几间落去签，供应商，伊可能找五间就好，吼，因为伊管理这五间就好。啊！你介绍价的时阵，你敢要去？人五斤走就甲你摊满啊！你是要安怎去？你若是有法度去，味真歹势。你这单今朝有可能过去，咱咧讲吼，十块以下的时阵有法度出去。问题是，出去食食，讲哦，台湾的今朝真香，真好食。问题是，咱后一遍搁要用这个介绍来甲买的时阵，你讲歹势无啊？唔好啊，这唔好啊。所以这类讲农产品不应该是讲哦，像种无稳定的状况下你变外销，还是讲？需要政治需要在咧拼外销啦，这方面我相信吴局长同款，甲我做事囡仔，阮拢训练出身的囡仔，阮真了解这农民的苦。哎，真正唔是赚偌济、偌大富、偌贵，拢是一碗饭好食，啊有通赚寡钱，用时些安定生活。但是我看一项，咱高雄花卉外销的成绩也很亮眼的，吴局长。嘿，这方面我较无了解，因为我在较早以前是拢讲水果加咱的蔬菜是我。较注意的品相，较注意的物件啦。我唔知咱高雄这边的花卉的状况，这方面你也大概不会。这花我就真正。咱主要是六股家吼，有咱的这个火候啦吼。这外销市场吼，即马就是日本啊、甲澳门吼，啊然后咱就是兰花的部分吼，蝴蝶加这个文心兰吼，这部分吼也有。啊，另外就是高雄咱家己个一个花卉公司，所以这部分吼，拢咧做国内的销售，甲国外的销售，吼，所以这部分其实咱的这成绩阁算袂歹，而且今年火火的量吼，咱的出口的量会阁继续来增加，吼，因为有咱的这个澳门的这个相关的这个市场，企业，吼，啊，阁来咱嘛透过这去征集其他的这个花吼，有法度吼，啊，继续来做相关的这个出口，其实是真好个代志。我找到市场，需求火火，需求兰花也不怪，但伊周边可能嘛需求别种花种。我拄好作为鼓励咱在地农民吼，种花种量加增寡，阮外销有这种单，也是讲咱的市场有这市场未来性。这对农民的预咱计划性生产是做帮助，是绝对唔通讲我今日想要种过，我面对上侪农友拢是安尼。哎，嘉兴哥，我嘛想要种过菜，我来甲伊请教面啊，种。我讲你加这请教咩啊钱，你就完全无规矩啊！你加讲你已经别人家地别好啊！即有当时讲，像朋友想要变好，但是计划性的代志爱做好，做好就是讲，包括说决定这边有订单，一切我拢以讲，唔是先情为主，先有订单为主。对啦，你有订单，你变有来情才有机会。你莫讲上位了，才变找订单，哎，往往你的钱定定拍水漂。对啦，咱爱好钱吼来约人，人来约咱的物件。所以市场到底需要啥？你若要种，倒不如讲你即马吼，青花伤济，啊无你个吼，无你会使去种其他色个无？市场有这种需要无？啊是讲人啥物所在伊有这种，伊需要这种物件，你有法度种好伊无？对对对。你种一般个物件，是讲好啊，够咧
高丽菜，过来咱去高就是十一月份可能会放盘。嗯为什么就是种了伤济嘛，对无？感觉伤济呀。吼，啊，所以就是，咱应该就是，逐天咧看，就是讲别人种啥，咱种啥，啊，卖吼，跟着吼去陪伴，跟着嘿啊，对啦，跟着一个潮流吼继续行，吼，这真危险。真危险，有当时啊，大家咧看讲啥物介绍，真高档、真高价、高单价，真好电视播甲真水。但是你正经要投入的时阵，大家爱去有风险，就讲自身能力有遐无？未来是安那？较早咱咧种这罗汉松啦，是讲撇的时阵，大家拢讲真好啊，收钱啊，结果母到尾也是好着才发财啊。嗯，对啦。正经咧种的人，现在的收益好像又没那么高了。对，你来看两三当前吼，百香果，嗯哼，啊，就介绍好，大家做咧种，种当都无遐好，嗯，吼。火龙果嘛是同款啊，红诶，红火龙果嘛是安尼啊，种啊，大家拢是介绍你就愈来愈歹，所以吼，咱应该吼爱互相看讲吼，啊嘛去了解就是讲，到底种诶面积到底有偌济？你像美国来讲，伊黄小玉吼，你大豆吼小麦吼，加这个吼杂粮这番麦吼玉米诶部分。伊也是拢有机会，所以你会去看讲吼，如果六个月以后诶介绍无好，农民伊就袂去种嘛。吼，而且伊透过全面的这个农民的保险，吼，作物的保险内面，互你去了解你家己风险咧对，咱袂使讲家己唔知风险咧对啊。这就是讲政府本身提供的资讯就是不足，而且是这个资讯，我定咧讲高材现在有预警制度、预警系统，咱可以预估，但是你的数字提供的数字背后的资源太缺乏。以高材来讲，全台湾占上一个种苗厂是咧分林关，可能占头七成。七成的种苗厂其实农会可以叫伊来，内底炒一半尔。因为足侪是无摕政府补助，嘛无立案，伊就是种苗厂。但是这人往往拢是比例上大个杂场，所以政府以杂场为根据，其实你要先把这杂场全部拢有杂叫来，哎，提供数据都有所依据，有所本。但政府可惜没做，所以这预警系统到现在我都感觉讲，不是真靠的这种科技农业啦。科技农业应该这方面你要想办法去统合数据，提供正确的数字啦。绝对不像较早我嘛要每过一届啊，一旬嘛，种一旬加讲两百几家，真不行我辛苦边的人，人家先加起来就超一百五十家。都一旬内底，我才甲陈志忠笑一句话讲，一旬都拢阮种的，全台湾拢无人种啊，拢阮在种啊。顶记者讲要两千公顷啦，实际咧种到四千啦。嘿，啊，你讲安尼，规年吼，拄好好甲差不多即进程啦，已经都好足久个啦。所以有当时啊，即数字要有农民真正较正确个，而且讲出来就是免怀疑、免质疑，即对政府真正用心去做出来数字，毋是假讲超前啊，啊超前啊，你手段咧都，你可以预估一个半个后。高材会计数无，哎，两个月后计数无，你的手段在度，你应该提出手段出来啊，啊，提出方式出来，唔是，我甲你讲超前啊，要种，就去做你种，讲歹听讲，你若要死做你去，但种政府就唔是咱要啊，政府你也想办法去改变未来状况，包括加工啦、配套应该落啊，但这方面我真的真正看无咧，国家恶者是，来吴局长，咱农民天生爱做。是努力，结果你讲阮是抢救，人有甲你警告啊，你唔听。但是那咧好计时，就是咱受损的时候。我讲，大家拢讲谷贱伤农，我讲谷贵更伤农。你计小好的时阵，农民无物件好卖，迄种心情大家唔知啊。看人咧好，人咧恶做，所以唔只讲你咧好计，个个大家冠上菜虫这里面，这证明我替阮农民朋友做不好。这对咱政府，我认为啦，你该有措施不够。你在推卸责任，叫我们吴局长怎么看？是啦，其实就是咱透过相关的制度吼，去甲做配套啦。美国来讲，伊足简单的啦。我所有农作物，你就是拜托，请恁大家人拢去做，拢去甲保险保险无好。啊，所以保险公司伊甲农民，吼，你落去保。保险公司伊爱承担风险。这是生理定的。在商言商，所以伊个数目也是真诶啊。嗯啊，真诶时阵，你政府去只要有这资料，伊个数字真诶，你有法度去做相关的预警机制。
你嘛知影讲，万一出问题的时候，天然灾害一来，要我要来处理，还是善良知影有可能会伤济的时阵，伊嘛知影讲，啊无我要用啥物制度，看是要加工，啊是要鼓励出口，对，我都做相关的议题去处理。咱即马是笼统资讯不够明确，吼、哦。唔知啊，吼、哦！你阿讲高丽菜干会使两千公顷，那边伊要种四千公顷，所以咱要知影问题出在对，咱拢要去走知影行安尼吼，走几下经了，甲知影讲吼，判预估当时会出问题，真欢喜啦！阮吴局长尾啊讲的即句话就是重点，一条龙产业链，咱要做着做种物件，来做真个代志。我相信咱高雄市政府、龙尾市甲高雄市政府认真咧拼，大家唔通阁配上啊！好，我们认真表达给大家看。谢谢吴局长，谢谢，多谢大家，欢迎大家，谢谢。